透过嘴角画笔，一笔一画，豆豆画出独特的作品。社团法人彰化县脊髓损伤重建协会，为即马开始伫彰化县的美术馆举办“笔动奇迹，绘出精彩”张吉画图班优惠作品联展，和社会大众看见因的努力。利用嘴角画笔，一笔一画画下生命风采。彰化县脊髓损伤重建协会为民国90年开始，投入培养身心障碍者朋友学习第二专长，协助重度障碍或者是四肢瘫痪的身障朋友，会当克服身体无方便，透过画画创作，打造属于家己的舞台。这届展出就是要展出校园创作的成果。对，让社会大众呢能了解到我们脊髓损伤朋友因为受伤了。他们肢体上的重度伤害，他们 的生活习惯都改变了。我们彰化脊髓损伤重建协会呢，是聘请老师来帮他们学习第二专长，让他们在一笔一画的在老师的指导下呢，能完成他们的作品。哎，我们希望呢，社会大众呢，能够呢来多多来。彰化县立艺术中心呢，来展过他们的作品。这届展览嘛，以艺术方式协助会员度过生活上的困境，嘛，让会员会当开展无限的可能性。在彰化县立美术馆办这个画展哈，那邀请全国所有的观众跟听众朋友们一起到彰化县立美术馆来。这个画展它的特别的地方在哪里呢？因为这些画全部都是由脊髓损伤的朋友们。他们辛苦创作出来的，有非常多的朋友呢，他甚至是脖子以下呢，他都不能动弹，所以呢，他创作的过程是用嘴巴咬着一根画笔。那我们想想看，平常一般人用双手作画都已经是满身大汗了，更何况是脊髓损伤的朋友们，他用这个嘴巴咬着画笔去完成一幅画，那很多呢都是把牙齿、臼齿这些都已经咬断了哈。那每一幅画的背后都是一个非常感动人的故事。那彰化县文化局邀请所有的观众跟听众朋友们，这样从今天开始到6月18号到彰化县立美术馆来，给我们脊髓损伤的朋友们，给他们支持。协会嘛，希望大家会当协助新众画家销售画作，并且拍开行销通路，让伊会当将辛苦创作的作品转化为实际收入，重新建立自我信心。新中华新闻北平林中华采访报道。